视频更新啊，因为已经从春节开始啊，没有正常的工作，因为这个事儿，春节是正常假期以后又再延期啊，延了2次，现在还是在第2次的延期过程当中。下周是不是能够恢复出诊？还在等待通知。但是目前的情况啊，目前的情况真是不建议大家啊到医院来。如果没有很紧急的这个事情啊，当然如果说像耳朵疼得很剧烈呀，或者是这种无法忍受的这种啊，那是另外一回事。实在但凡是能够稍微等一等的啊，咱们轻易别上医院，因为外面的这个局势很不乐观啊，尤其是下周，如果不再延长正常出诊的话，大量的返程的人员啊，这个就很不好说，好吧？多小心啊，非常时刻。这个还是2月份的啊，2月几号忘了，反正2月份某一个工作日啊，一个老年人，这个也是棉签加工啊，很明显的棉签加工痕迹。可能刚才我说话大家没注意啊，棉签加工过的痕迹啊。这个叮咛啊，就像枣泥还是像什么？这个说别的不够形象啊，说这个很明确了啊。这个加工呢，也是得有天分啊，先期这个丁宁分泌比较旺盛才可以啊，不是说谁都可以的。段当中呢，出现了几次患者的侧脸啊，这个把我的大脸挡一下啊，就不能让人家这个脸出镜啊。耳朵出镜的话还好说，这不能让人家脸出镜。下面是清理一个蟑螂啊，这个大家心里如果非常恐惧这个事儿的人，就尽量悠着点啊，因为前方高能预警啊。小强同志，这是18年的春天，大概好像也就是现在这个月份，北京的还是处于供暖季啊，北京还是充满供暖季。一些老式的楼房啊，即便是新式的这个居民楼，也很难避免这个东西。蟑螂的生存能力可比人强多了啊，只是数量的多与少啊。刚才清理了一部分，像断了。有的人问过啊，这个评论里问过关于这个事后会不会在里边什么产卵繁殖，这个还真没遇到过。因为北京这种环境啊，这个蟑螂钻进去的情况很多见啊，每年都遇到。但是说后续有繁殖的，这个还真是没听说过啊。这半截蟑螂还活着呢，后半截被吸引器吸出去了。有的人可能说问能不能加啊？加也一样，没有那么合适的夹子，因为不可能专门做一个取蟑螂的夹子啊。我们耳内的这种显微的这种小钳子，你看这种小钳子太小啊，它夹也是一样要碎，还是中间啊扯着它的小翅膀。北方的这个蟑螂，北方的蟑螂呢相对小，南方的可能朋友不理解啊，说这蟑螂怎么能进去呢？北京的这个好像一般叫德国小蠊，我印象啊，德国小蠊，这体积很小啊，进去以后拐不了弯儿，还剩着几条腿儿在这儿呢，2条腿儿。所以取这个东西也得有几种工具混着用，吸引器和小钳子一般混着用啊。
不太容易能够整个的夹出来，经常是碎了。它那个蟑螂那腰那个地方比较脆。这个进去以后呢，也不用太紧张，没那么恐惧啊，可能更多的就是一个心理上的作用。其实它对耳朵的影响不大。蟑螂的这个玩意儿，外耳道只多是有一点轻微的划痕啊，不太可能会钻破这个鼓膜。鼓膜这个厚度呢，抵抗蟑螂是足够的，因为我们要拿这个针去捅这个鼓膜，还得稍微使点劲儿才行。那个压力，蟑螂是应该达不到的啊！别瞎搞这个。至于有的是往里什么灌油啊、灌水啊这种东西，我觉得不太可取。灌油这玩意儿，油进去了一时半会儿干不了，很不舒服啊。那油渍糊在这个腿儿，把这个上面前面划破了一小丢丢，这个很快就能自愈啊。蟑螂那腿儿前面是带那种毛刺儿啊。看看能不能拼成一个，还有头发一起给顺着转下来了。这是给蟑螂拼了一具整尸啊。好，下一个病例是一个小的丁宁块啊，这个就非常容易了。这种东西也是有可能自然脱落啊，也有可能是被捅进去的啊，被捅进去的。这是2月份的哪一天的事儿啊？我忘了，哪一周啊？应该是一个哪周的这个门诊日？说句废话吧，工具都是有医疗的消毒啊，消毒液浸泡，高温高压消毒啊，就别再问什么工具洗不洗了啊，你还不如问拉屎擦不擦屁股呢啊！好吧，哎呀，这破肺炎赶紧完事吧，烦死了，一天到晚的。明天见，朋友们。